真是高手！哇，这是高。哎，老头，怎么回事啊？把我裤子都搞了，刮烂了。啊？刮烂了？那不是吗？你怎么走路的？哎呀，不看人的吗？哎，那对不起啊，我确实看到了。你看这条路这么窄，这么大个人没看到，真是的。给我赔钱！赔钱啊？那多少钱呢？我这个裤子是进口的，500块钱一条。500块呀？对呀。哎呀，我一个月伙食费都没有500块。我管你有没有啊！你刮烂我的，你就要赔我。怎么你这个是什么裤子啊？这么贵的？进口的地摊货。哎呦我的妈！地摊货啊？地摊货不是几块钱那种吗？进口的。地摊货还有进口的？赔500块钱，不赔的话你不要走啊！今天啊。美女啊，我确实没有钱，你看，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我跟你说对不起，好不好啊？对不起有用吗？对不起有用要那些那个干嘛？我太难了。那我确实没有这么多钱呢，那赔10块钱可以吧？10块钱？你打发我是奇怪吗？不是这样说的，你看我往常我上街上区买这些东西，在地摊货那里也看到了，就是9块9那种，那我赔10块钱给你也可以啦。我都说我的是进口地摊货，大叔。我确实没有钱啊。没有钱叫家人拿过来。我就单寡老一个，哪里有家人啊？你看我都穷的要上山打柴才可以啊，不然我家都没有柴烧了。我管你那么多啊！刮了一个搞了没有钱吗？确实没有钱，我在家里在农村都是吃那些救济金的，没有救济金我都不知道怎么生活了。那救济金嘛，你救济金拿出来啊！哎呀，每个月才300块，你一下子要我500块，我哪里拿得出啊？前面的让一下，你们过不过？不过让我过。哎呀，过美女，你们这拿钱出来，不啰嗦。吵什么呢？我确实没有钱。美女，我跟你说，他刮烂我的裤子。哦呦，烂那么多啊！对呀。他说要叫我赔500块。500块啊？是啊。进口地摊货，镶金边的。何况镶金边啊，还镶金砖呢。哦呦，你这不是坑人吗，美女？再怎么贵的丝袜也不用这么贵啊！再说，如果是真的是进口的，质量那么好的，也不至于被这个柴刮一下就烂吧？你看它这个柴这样子，刮不烂吗？我说赔他10块钱，他都不要。赔你100了，500太贵了，人家一个老人家，你看还担着柴，估计也没什么收入的。哎呀，我赔100我都拿不出来啊！我管500块钱一口价，100都拿不出来啊，大叔。我每个月才得300块，那个救济金，我都不够吃。你看人家那么困难，干脆算了吧。一条丝袜值多少钱？我也是经常穿丝袜的人呢，懂的都懂，是不是？你那个地摊货才9块9的，我这个进口的。你看这里也烂了，看到没有？想个办法整一下他先。大叔，你没钱赔是吗？我确实没有钱。你没得少是吗？没少500块，一点商量都没有？没有商量，本来要1000的，我看他是老人家收他500。怎么这么贪心啊？那我帮他给行不行？人家也不容易。我不管，你帮他给你就帮他给。哎呀，500块。真的给500块他？500是我买你这条丝袜下来的哦。下次走路注意点啊！我走了。哎，500是我买你这条丝袜的哦。那刮烂了，那不是赔吗？买吗？你不是帮他给吗？那你托给我啊！我托给你呀！我给了钱，你就是我的啦。我托给你，我怎么回去？你就裸着回去呗。也对啊，你要了人家的钱，这个丝袜就是这个美女的。赶紧脱下来！我怎么脱啊？我管你怎么脱，
反正我买了，你就要给我。那我不要你500块钱了。还不要我500块钱？我跟你说，现在是我的，我就要，我不要你的钱。现金脱，马上来抓住他，帮他脱下来。哎呀，美女，你叫我怎么脱？那叫你怎么脱，你就直接在这里脱啊。反正你都能那么厚着脸皮坑一个大叔了，那你现在当了这么多人面，你脱个裤子有什么不敢脱的？你脸都不要了，你还怕脱个裤子吗？哎呀，美女，把那个钱给回你吧。我还是不要你这个钱了。你意思说想买我条丝袜是吗？现在这条裤子是这个美女的了。想买我的丝袜是吗？不是啊，我给了500块钱你就是了吗？我不脱啊。哪有进货这么多钱，卖出去也是这么多钱的，那是不可能的。那你现在想怎么样？加500。500啊？那你买来也是500，我买来赚个500也没问题吧？不会吧，美女，你这不是摆明坑我吗？摆明坑你，马上！真是高手。哎呀，要不你就现在脱，我也不想赚你的钱。真的倒霉，真是的，倒霉，自己做那些事情，自己心里没点数吗？这个老头，下次走路注意点啊，别给我看到你。倒霉死了。哎呀，多谢你啊，美女。大叔，你看。刚刚我在那里坐着休息，我就听到这里在哄，撕了一声。哎呀，怎么他自己是烂的，还怪我冤枉我？就是啊，不然哪有那么贵的丝袜？他以为他那丝袜是镶金边的天价丝袜。你以后拉财小心点，这些人肯定是已经早都预谋好的啦。哎呀，怎么遇到那个骗子？以后你小心点啊，不要再被人家骗了。来，这个钱给你买东西吃吧。给我啊？早点回去吧。不好吧？没事的，你们困难户的，是不是？买点肉吃吧。啊，多谢你，美女。如果今天不是遇到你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被他坑完去了。以后有人跟这里过，小心一点，先让人家过了先，不要让人家有机可乘。走吧，走吧，回去吧。谢谢了，美女。我要把这个证据交给警察，等他们以后不敢再犯这种事了。好，慢点啊。哎呀，真是坏。